小的我们背负着梦想来到城中一，踏进校园的大门，青春的力量为理想奋斗前行。炎热的夏天，寒冷的冬天，转眼一瞬间，青春的校园，美丽的心灵，留下太多美好时光。同学，你还记得吗？阳光洒满的草坪，百步翘杨柳荫。同学，你还记得吗？涌泉湖面的倒影，微风轻拂的湖心亭。狂奔的操场，沸腾的篮球场，同学，你还记得吗？拥挤的教学楼，丰富的美食广场。青春将远航，同学们，在这个机遇涌动、百科争流的新时代，身逢盛世是我们的幸运，重任在肩是我们的光荣，任重道远更是我们的使命。希望同学们在民族复兴的赛道上奋勇争先，跑出城中医学子追梦路上的加速度，开启绚丽多彩的新征程。母校永远是你们的坚强后盾，强国路上我们共续师生情，同书家国梦。半夏已至，行当远之，树在求学路，今日成大器。而中药的烙印是母校最深层的馈赠，希望同学们将中药文化的软实力转化为助推人生的硬支撑，用中药的智慧为中华民族乃至全人类的健康做出更大的贡献。